美食放大镜，我是小小镜，今天带大家来到高雄大成老船面下集，酥脆的椒盐鸡翅搭配特制酱料，更添泰式风味。鱼香3层肉，金黄焦香的3层肉，肉 Q 扎实，好吃不油腻。凉拌太北猪肉，酸辣风味，配上爽脆生菜，十分开胃。凉拌猪肉丸，酸酸甜甜，带点微辣，也是开胃好菜。抹上特制酱料烤丸子，带有浓厚香气，口感 Q 弹。招牌椰香冰，浓郁椰奶冰品，搭配一球糯米饭和菠萝蜜一起享用，是正宗的泰式甜点。无糖香茅汁，清爽退火，很解渴。粉红奶茶，喝起来就像是草莓牛奶，带点豆乳香气。下次来大利百货，可以来吃看看大成老船面哦。